这个可以松开的，然后把它移到这边来，这里还有个螺丝孔，这里有2个螺丝孔，要摆的这个方向，这是水平线嘛，砂轮要这样子修嘛，要把这锁紧，这样左右滑动，这前后进刀，刀砂轮，利用这个前后进刀，然后就左右滑动，然后这个2个刃，这是对刀线。这2根是对刀线，这样子目测平行，跟这根线跟这个刀口这样子平行，然后再把这个锁紧，夹紧这个钻头，然后这个是研磨孔放这里的，然后调整角度，这里有画线的，这底上面有画线，要118度，把它放平整，把这个螺帽锁紧，然后这里有一个 U 型槽，可以划长一点，短一点。对齐这根线，然后呢，现在摆这个角度是118度，现在是磨不到这个刀，磨不到这个砂轮就前后进，然后这个离这个还远，然后就松开这个底上面这个螺丝，要滑动这个钻头磨在砂轮中间，然后再把这个螺丝锁紧。把移到位置锁紧，这个刀就研磨的就是上下摇摆的，要贴紧这个面就上下摇摆，然后前后进刀，然后开机。这里如果你磨好一面，记住这个刻度，就现在磨到50，然后呢把这个夹具拿出来，现在磨好了这个面，再放到另外一个口，然后再往里面进，然后进到50那个位置，然后2边磨出来就是对称的。现在2边都磨到了，然后这是对称的，然后还有另外一种磨法，就薄板钻。薄板钻要修一个全新砂轮，把这个角要修一个120度的角，把这个角修一个角度。薄板钻是磨成一个3字形，调整好就把这个锁紧，然后再把退刀，你磨到0这个位置，可以再进多一点点，然后呢来回刮一下。然后再翻另外一面刮一下，这个就是磨出这个像3字一样的，前面有个钻尖，后面有个小平台，一个3字形。然后还有这个芯太厚了，就要手工压一下这个芯厚，把它拆下来，然后呢用手工磨这个芯厚，把这个钻尖削薄，而且把这里带一下，最好的排泄作用的。